中央气象台昨天发布台风红色预警，第9号台风灿红从昨天夜间到今天上午，在福建福鼎到浙江象山一带沿海登陆，强度可以达到超强台风级或强台风级。在闽浙交界的福建宁德市三都澳海域可以看到，渔民们正在抓紧加固鱼排、投放饵料、转移渔网等海上物资，将移动木屋拖拽至避风处加固，做好人员撤离上岸的前期准备工作。闽外渔场已掀起4到6米的巨到狂浪，宁德市所有在外海作业的193艘渔船已全部回港。昨天，所有近海渔船都要进港避风，同时所有海上作业人员也要全部上岸避险。